小朋友，你听过面疙瘩是什么吗？如果没有听过的话，那现在就跟我们一起来看看面疙瘩的制作方法吧。我们需要的材料有中筋面粉，还有水，跟我们的盐巴，还有一个大碗。那首先我们先将中筋面粉倒进大碗里面。好，倒完之后呢，我们再加入水，还有盐巴。然后你就可以用你的手揉一揉，把面团揉出来咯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我们的双手洗干净哦。确定都洗干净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手呢，先翻一翻面粉，让面粉跟水合在一起。这个时候会有一点黏黏的，没有关系。我们要把面粉的粉呢，要让它跟水接触，它才会能够成团。我们像这样捏一捏，翻一翻，粘在手上的没关系，把它挤下来，拔下来，揉一揉，压一压。那慢慢的呢，我们的面团就出来了哟。因为面粉遇到了水之后呢，会产生出粘性。那我们现在有一个小球出来之后，我们可以让球球沿着这个锅子转一转，把锅子旁边的面团呢，把它粘起来。那手上的面团呢，也要记得拿下来，压一压，粘一粘。那如果你做一做觉得哇，我们的面团还是好黏哦，那没有关系，你可以再多加一点点的面粉，直到我们的面团不会沾到手为止哦。像这样子压一压，我们也可以前后压，把面团压扁之后再卷起来，左右压一压，然后用你的手掌往下压我们的面团，再往下压完之后再翻过来，再压完。等到我们的面团揉完之后呢，我们让面团休息一下，休息15分钟哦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来捏出各种形状的面疙瘩咯。揉一揉，压扁扁。我们先将面团呢揉成圆形，再用你的掌心把它压扁，就是我们一般的面疙瘩的形状哦。揉圆圆，再用掌心压扁。我们将捏好的面团呢，放到滚水中煮熟。这个步骤要请爸爸妈妈帮忙哦。接着我们将煮熟的面疙瘩捞起来，小心哦，不要马上吃哦，它还很烫呢。哇，我们的面疙瘩就完成了耶！它吃起来是什么样的口感呢？是软的还是硬的？是粘牙的还是弹牙的呢？吃完后可以跟爸爸妈妈一起讨论哦。那现在我们就一起来学习面疙瘩的拼音吧。这是我们面疙瘩的注音拼法哦。你能告诉我么在哪里吗？就在这边。
那我们先来看看面这个字吧。么呢，今天担任的是我们的声母，在这边么。那一呢是在中间，就是我们的介音。安呢就是我们的韵母，那它是4声的声调，所以呢念作么一安4声面。再来呢是我们第2个字歌，歌是我们的声母，是我们的韵母，那它是1声，所以念歌，1声念作歌。再来是打，我们的的呢是我们的声母，是我们的韵母，那它是几声呢？它是轻声轻声的符号就是一个点，所以呢的轻声打，面疙瘩。还有什么东西也有么这个注音呢？好，我们来看看第一个有我们的猫咪，猫咪有没有找到里面的么呀？好，再来呢，还有一个是一种花，它叫做我们的牡丹花哦。好，牡丹花里面也有么，现在轮到你来找找看咯。有找到吗？哇，今天也是一样学了好多哦。那宇凡老师也请你呢想一想，跟家人一起讨论看看，还有什么物品呢？它的拼音里面有么这个注音哦，你也可以分享给大家哦。